您好，观众朋友，欢迎收看今天的《夏时新闻》节目。来看今天节目的主要内容。好的，我们来看，适应需求变化，在供给侧持续发力，我市服务业实现快速发展，新动能的支撑作用明显增强。厦门广电集团大型新闻采访行动“走进金砖国家”正式启动，今年起多路记者将奔赴金砖四国采访报道。中央环保督察组交办的568件信访件，我市已全部办结。外来娃积分入学试算结果公布，稍后共同关注。今天是2017年6月2号，星期五，农历5月初8。我们来看今天夏时新闻节目的详细内容。1至4月，我市服务业实现增加值660.94亿元，增长9.1%，对 GDP 的贡献率达到了近60%。顺应供给侧结构性改革的趋势，我市加快调整服务业供给结构，推进转型升级，新动能的支撑作用明显增强。货物吞吐量达到6763万吨，集装箱吞吐量完成302万标箱。增速在全国沿海支线港中位居前列，这是今年1到4月厦门港所取得的亮眼成绩。而这些成绩的背后，是厦门港持续推动港行业供给侧结构性改革，加快打造国际一流港口营商环境的努力。去年以来，厦门港着重在降成本、优环境、补短板、提效率等方面发力，出台了一系列措施，例如上线运行集装箱智慧物流平台，实现集装箱进出口全程实时便捷的跨部门信息共享、监管互认，极大提升了口岸通关时间和效率。那么多个部门呢在网上进行审批，所以通过这样呢，从让企业跑，然后变成让网络再跑，通过这个单一窗口以后，那么应该说企业呢通关时间减少了40%，那么它的报关率达到98%。此外，2016年以来，厦门港还出台一系列具体措施，降低企业的运营成本，暂停收取超限船舶办航费，暂缓开征外贸船舶锚地停泊费等，都让企业得到了实实在在的实惠。服务的持续提升，也让厦门港在国际航运市场的竞争力与影响力进一步增强。今年发布的全球集装箱承运人用户满意度指数，厦门港位居全国沿海港口排名第2。我们在2017年，厦门港呢力争突破1000万的标箱的大港。我们感觉就是厦门港有些在短板方面，我们就不断的去把它这种短板去把它补上，使得我们的整个厦门港的这种环境、它的这种服务、它的这种收费，在全国乃至在世界上都能够最好或者最优。顺应供给侧改革趋势，实现自身高速发展的，还有不少服务业的平台型企业。好康厦门信息技术有限公司运营的好康在家家政服务平台，已经覆盖了全国30个城市198万户家庭，在全国同行业中市场份额遥遥领先。公司负责人介绍，成立之初，他们扮演了类似信息中介的角色，对保洁员的服务质量没办法管控。之后公司决定从改善家政供给市场和提供供给质量入手，开始转型。在通过采用自营员工制和所有员工签订劳动合同，率先实行8小时工作制，稳定了员工队伍后，公司又开始在服务质量上下功夫，推进服务工序、服务内容、验收标准、售后服务的标准化，大幅提升了行业的人效比。我们有做过一个比较粗略的测算，那我们的员工呢，大概每年能够比行业多服务600个小时，这在一定程度上缓解了这个行业的供需矛盾。在近3年年营业额平均增速超过3倍的基础上，今年1到3月，公司的营业收入又增长了15.2倍。传统行业新活力被激发，海陆空运输全面发展，随着新动能的支撑作用明显增强。1到4月，我市服务业发展取得亮眼成绩，继续领跑经济增长。本台记者报道。今天上午，13届市政协举行第5次主席会议，会议决定于6月8号召开13届市政协3次常委会议，对加快推进跨岛发展、提升中心城市品质的议题进行协商议政。会议听取了关于加快推进跨岛发展、提升中心城市品质常委会议协商议政筹备情况汇报，审议了会议相关发言材料以及关于加快跨岛发展、提升中心城市品质的建议案草案。会议还审议了厦门市政协2017年界别活动小组调研课题计划草案。
市政协主席张健表示，政协协商议政要充分调动各方面的积极性，形成更加强大的工作合力，积极提高政协协商议政的组织能力，创新方式方法，及时总结提炼好的经验做法，进一步提高政协组织在协商议政中的站位和能力。市政协副主席高玉顺、江曙霞、黄学慧、陈永玉参加会议。本台记者报道。为了做好金砖国家领导人第九次厦门会晤的报道工作，今天下午厦门广播电视集团大型新闻采访行动走进金砖国家正式启动。从今天起，广电集团多路记者将奔赴巴西、俄罗斯、印度、南非四个国家，记录厦门与金砖四国结缘的故事，传播美丽厦门形象。今天下午，这次大型新闻采访行动开机揭幕仪式在厦门广电中心举行。厦门广播电视集团领导为即将奔赴金砖四国的新闻采访团队授旗。这次新闻采访行动是厦门广播电视集团精心策划的年度重点行动，将重点围绕金砖国家领导人第九次会晤，深化金砖伙伴关系，开辟更加光明未来的主题，聚焦合作交流两个关键词，立足厦门福建，放眼中国开展报道。为此，厦门广播电视集团集合了新闻中心、厦门卫视广播中心的骨干采访力量，前往巴西、俄罗斯、印度、南非四个金砖国家，走进金砖国家领导人会晤举办城市，将美丽厦门的形象带到世界，寻找厦门乃至闽南地区与金砖四国结缘的故事，用镜头全景记录金砖国家领导人会晤带给世界的深远影响，展望合作蓝图。启动仪式结束后，厦门广播电视集团走进金砖国家新闻采访组印度小组率先启程前往印度。去年的十月啊，习主席在印度果阿宣布这个厦门即将承办第九次的金砖国家领导人的会晤，那么可以说我们这个金砖的接力棒就此交到了厦门的手上。那么我们很希望能够通过这一次的采访，能够更多的了解果阿这座城市的魅力所在，那么在通过这个成功举办这个金砖会晤之后，对这座城市有些什么样的影响和改善。俄罗斯可以说对于中国老百姓来说是一个地缘上很近，而且心理上也比较近的一个国家。那我们这次呢，并不是带着这种去观光游览的心态，而是带着思考和问题，想去走进这个国家，去看这个国家的文化、经济和风土人情。最重要的是要看现在新的环境之下，两个国家之间的人文交流。我们了解到，在南非本地有非常多的华侨，而在这个华侨当中，比例最大的是我们福建的华侨。闽籍华侨在南非，他们的事业做得非常好。那另外一方面，我们也知道了他们在当地建立了一个叫做锦明合作中心。这些华侨华人他到当地不仅仅是去做生意，他们还融入了当地的生活，甚至为当地的社会治安做出了自己的贡献，我们觉得这是非常有特色的亮点。那我们希望从各个方面来展示巴西，尤其是跟厦门之间的一个合作和发展的关系。我们还会去一个厦门跟巴西的友好城市，叫伊瓜苏。那这个城市跟厦门缔结友谊已经超过四年的时间了。那我们希望能够通过我们这次采访，了解这四年以来，我们这两座城市结下情谊之后，对两个国家的人民还有他们的生活会带来什么样的变化和影响。本台记者报道。好的，我们继续来看新闻。中央环保督察组进驻我省期间，交办我市的信访件落实情况如何？请楚乔给大家介绍一下。好，我们一起去了解一下。中央环保督察组进驻我省期间，我市共接到督察组交办的信访件31批，共计568件，截至昨天已经全部办结。在查办信访件的过程中，各区市直有关部门共责令896家企业整改，立案处罚632起，罚款约873.56万元，行政拘留一人，约谈332人次，问责15人次。这些信访件反映的都是市民群众在生态环保方面的诉求，市委市政府高度重视，切实以群众利益为出发点，积极配合中央环保督察组工作，认真查办每一件信访件。所有信访件都在第一时间明确责任，展开调查处理，并第一时间落实具体措施，按照五不放过的原则，立查立改，边督边改，做到件件有回声，事事有结果。我市各级各部门用实际行动提交出负责任的整改结果报告，切实给群众一个满意的答复。
不仅如此，我市还切实以中央环保督查为契机，举一反三，边督边改，以问题为导向，展开延伸性的整治，实现标本兼治，打造生态宜居的环境，提高群众的幸福感和满意度，也从根本上建立健全生态文明建设的长效机制。目前，所有已办结信访件的调查核实、整改、处理和问责的情况，市民可以登录厦门市政府网站国家环保督查边督边改信息公开栏目，或厦门市环保局网站中央环保督查厦门专题边督边改信息栏目查看。随着近年集美区里工业发展及居民生活排污量的增加，辖区污水处理需求不断增大，水污染成分也更加的复杂。接到中央环保督查组关于海翔大道旁居民小区有黑臭水沟的信访建议后，集美区相关部门迅速行动，进行了截污整治。另外，集美区还主动作为，加快对辖区另一处水体杏林月美池流域的清淤排涝整治提升工程，以环保督查为契机，切实提升集美全区的生态环境质量。这一处被群众举报的黑臭水体位于集美中海锦城小区与海翔大道之间，上游为横穿籍贯路的暗涵，下游汇入九天湖，原本是小区排污管和市政排污系统相连接的一段。这边的这个节点呢，污水了，应该是接海翔大道的污水井的，他们为了疏浚，把它的污水管已经挖坏掉，挖坏掉变成没有排到污水管网哦，直接就排到我们的雨水管、雨水系统来了，然后变成积在这边的一个小池塘，比较臭。在接到群众举报之后，集美区相关部门第一时间赶到现场，将被破坏的排污管重新接上，下游堵塞河道的部分正在清淤，现场工人也正在对水沟周围实施维护清理，预计六月中旬前完成并启动埋 U 型管根治黑臭水体的工作。毗邻杏林湾，由杏滨路将湖海分隔而成的月美池是一处水面面积近10万平方米蓄洪防洪内湖，由于周边工业废水、上游村庄的生活污水都通过雨污管道直接排进月美池，造成水体污染严重。针对这一问题，集美区主动作为，加快了月美池流域防洪排涝改善工程的进度，提出清淤、截污、深化处理三步走的治理方案。在进行清淤的同时，对月美池周边的污水进水口也进行了排查和改造。记者在现场看到，湖区里7台水体增氧机正在不停地工作，4艘水面清洁船也在不间断地进行水面清理，项目预计明年年底前完工。届时，月美池将再现水清暗绿的迷人景致。基本上白天的时间，人员都是不间断的保洁的。再有一个就是加强一个水体的交换。那我们这边的水体就是月美池跟我们外海是相连的。那以前可能是一个礼拜左右换一次水，那现在我们就是坚持一天都换一次水。那换水的过程就是一个净化的一个过程。从现场情况来看呢，也取得了一定的效果。针对中央环保督查组交办的每一件信访件，集美区全力以赴，第一时间明确责任单位、责任人以及整改时限，信访事项查实后第一时间列入管控，并持续开展监管巡查，确保件件有着落，事事有结果，切实把对中央环保督查的高度重视落实到具体行动中，并以此为契机建立健全生态保护的长效机制，全面提升生态环境，彰显人文集美的宜居魅力。因为这一次呢，百姓的这些信访问题，其实它基本上把我们的一些目前存在的一些问题都反映出来了。环境就是我们的优势嘛，集美的环境我们一定要千方百计地给它保护好、打造好。我们区政府召开了一个转段工作会，梳理以后呢，制定我们下一步整个这个生态环境建设的一些相应的一些措施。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讲，我觉得这次这个环保督察对我们下一步的整个生态环境建设来讲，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契机，也为我们下一步的工作呢，也进一步明确的一个方向。本台记者报道。好，我们再来关注一下积分入学方面消息。到今天凌晨，我市6个区已经陆续在爱厦门惠民服务平台上公布了外来务工人员随迁子女积分入学的积分试算结果。如果对试算结果有异议的家长，需要尽快进行复查。最近几天，参加外来务工人员随迁子女积分入学的家长可能已经陆续收到短信，通知家长们登录爱厦门惠民服务平台查看试算积分。根据爱厦门惠民服务平台方面的统计，今年我市申请积分入学的外来娃共计30443人，
最终提交申请的有27778人，申请人数最多的依然是湖里区，达到了7441人，集美区紧随其后，共有6994人提交申请。接下来依次是同安区4369人，思明区4286人，海沧区3646人，祥安区1042人。目前所有申请的积分已经试算完毕，家长可以通过爱厦门的网页或是微信端来查询试算结果。家长看到积分之后的话呢，可能第一件事情要先看一下积分的一个计算的结果是否正确，包括调取的数据是否有异常，那如果异常的话要及时进行相应的复查。那大概各个区可能从6月5号开始会陆续开放积分确认的这个过程，那积分确认之后的话，积分将来就无法做更改了。确认积分的时间将一直持续到6月底，一旦积分确认就无法再更改。另外，记者了解到，在试算过程中，大约有15%的申请者被认定为不符合积分入学的基本条件，而在网页上，这部分申请者无法进行复查。如果家长认为试算结果有误，自己的孩子符合基本条件的话，需要在6月底之前向各区教育局进行电话咨询，在线下进行复查。本台记者报道。这两天受西南暖湿气流和南下冷空气的共同作用，强降雨侵袭了全省，部分地区更是暴雨成灾。随着雨带的移动，今天下午3点开始，我市也开始了强降水，我们来关注一下雨情。随着雨带自北往南移动，今天下午3点开始，全市范围内开启了雨水模式，黑云压城，短时的强降雨伴随着雷电大风一起到来。来自市气象部门的数据，从下午3点到4点一个小时的时间内，海沧西头水库的监测点位的累积雨量最大达到了36.6毫米。受降雨的影响，今天下午我市部分路段出现了不同程度的积水，道路交通受到一定的影响。此外，截至傍晚5点，厦门高崎国际机场共取消38架次航班。不过目前随着天气情况的好转，航班起降已经陆续恢复正常。这场雨什么时候能停呢？根据气象部门预测，今天夜里我市还将有大雨到暴雨的过程，不过雨势会逐渐减弱。目前这个暴雨的天气，这个这一次的过程呢，可能会在3号的白天会减弱，但是呢整个的这个降水过程呢可能会一直延续到7号，4号到7号之间呢天气还不会怎么好，天以这个阴天，有多阵雨多雷阵雨的天气为主。本台记者报道。好的，我们继续来看新闻。今年2月份开始，市总工会开展岗位立功竞赛活动。记者了解到，岗位立功竞赛活动的开展，推动了我市街区和片区的立面整治加快推进。其中，厦门大桥到嘉禾路段的改造已经基本完成。厦门大桥到嘉禾路段是连接厦门岛内外的重要门户。在海堤公园段，记者看到房屋外围的脚手架已全部拆除，原来老旧的居民楼穿上了加更风格的外衣，工人们正在进行回头看工程，查找漏洞。据介绍，在本次立面改造中，施工单位将工人分成软磁施工班组、真实漆施工班组等进行内部竞赛，比谁的质量好，比谁的施工快，比谁的分线分色更考究。立功竞赛活动的开展也加快了这个区域立面整治工程的进度。目前厦门大桥至嘉禾路段共改造了231栋，已完成了工程量的98%。而在思明区河措街区立面整治提升工程中，施工单位也通过调动一线职工的积极性，加快推进立面改造工作。这一街区的改造总面积约9万平方米，之前74栋建筑的立面改造已经在4月30号完工，另外76栋的改造工作也将于6月15号完成。现在居民和工人之间都配合得非常好，他们比如说有帮忙啊，东西很重的啊，工人都会主动提出来说帮忙提一下，因为居住在这里的都会是岁数比较大。今天上午，市委常委、市总工会主席倪超走访慰问了我市一线职工，并向他们发放了慰问品。倪超要求各级工会组织要切实关心一线职工，通过开展职工岗位立功竞赛活动，积极调动职工的主人翁精神，要在职工岗位立功竞赛中发现典型、树立典型、宣传典型，提升正能量。本台记者报道。今天上午，我市召开第7批拔尖人才总结会暨第9批拔尖人才部署会。记者从会上了解到，
我市第九批拔尖人才选拔已经正式启动。厦门市拔尖人才是市委市政府对本土人才中做出突出贡献的各类专业技术人才、经营管理人才和高技能人才授予的荣誉称号。从1990年起，我市已进行了8批次的选拔，共选拔了439人次。第七批拔尖人才2013年评选出，在过去4年管理周期内，共有10人获批享受国务院政府特殊津贴，26人次入选国家级、省级人才计划或人才称号，获得国家科技奖及国家级各类专业奖项共58项，省市级科技奖及省级各类专业奖项共131项。目前，我市启动了第九批拔尖人才选拔，选拔对象主要是在专业领域达到领先水平，并为我市经济社会发展做出突出贡献的各类优秀人才。重点推荐选拔在我市重点产业、重点建设项目生产建设一线的优秀中青年人才。市委常委组织部长陈沈阳在会上强调，各级各部门要进一步更新理念、创新机制，在优化服务中增创人才竞争优势。拔尖人才要锐意创新，服务发展当好示范，在建设五大发展示范市的进程中提升和实现自身价值。记者方方、林鹏，通讯员薛兰报道。昨天，市人大常委会组织执法检查组对厦门经济特区多元化纠纷解决机制促进条例的实施情况开展执法检查。检查组实地考察了怒江公证处总部、丝路诉讼与公证协同创新中心、怒江公证处信息化基地，并听取了相关汇报。对于怒江公证处的创新发展，检查组给予了充分肯定，认为该处在参与司法辅助工作实践方面取得阶段性成果。检查组强调，公证处要以强烈的社会责任感，更好地在公平正义的前提下提供司法服务。要加强云计算的研究，预测未来可能出现包括经济纠纷方面的各种社会矛盾，提前设置防火墙，更好地预防新纠纷的产生。据了解，实地考察只是这次执法检查中的一环，各区人大常委会也将围绕镇街、村居、调解组织的建设和规范化运行情况同步开展执法检查。执法检查将总结成功经验，查找存在问题，督促政府及其相关部门、法院、检察院、海事法院采取更加有力的措施，全面贯彻条例的各项要求，推动多元化纠纷解决机制进一步有序运行。市人大常委会副主任陈朝阳参加执法检查。本台记者报道。昨天下午，省老年体育工作调研督察组对我市老年体育工作情况进行调研。调研组一行先后来到前浦健身公园和前浦南社区，实地考察我市老年体育设施以及社区老年体育工作。占地面积3万平方米的前浦健身公园，是我市首个以健身为主题的全开放式社区公园。园内设有门球场、排球场、篮球场、健身步道等10多个健身场所，全部免费对外开放。前浦南社区充分发挥老年协会各类骨干力量，相继成立瑜伽、交谊舞、腰鼓等18支老年文体队伍，发展1200多名文体队员，推动社区老年体育文化建设。据了解，目前全市老年体育人口已达15万余人，约占全市老年人口总数的55.8%。目前，全市各区建有公共设施的老年健身点952个，健身纳凉点1340个，老年活动场所中活动中心344个，活动室590个。为老年健身打下了良好的基础。调研组充分肯定了我市老年体育工作建设的成绩，认为厦门创新务实，充分发挥全民健身在应对老龄化过程中的积极作用，真正服务了群众。副市长国贵荣汇报了我市老年体育工作情况。本台记者报道。记者从团区了解到，省市重点项目市第三医院康复病房综合楼3期建设进展顺利，已经进入内外装修阶段，预计2018年2月建成投用。市第三医院3期项目及康复病房综合楼总投资约1.88亿元，总建筑面积33907平方米，包括主楼、群楼以及地下室3个部分。目前该项目已完成基础工程、地下室施工以及地下室结构验收、主体结构观感验收。主体结构已经完成，现在全面进入内外墙装修。目前的施工进度的话，基本上跟那个计划还是相吻合的，能保证那个计划合同工期完成。
项目建成后，市第三医院将新增300张病床床位，院区床位总数达到1200张，医院日接待门诊量也将从近3000人增加至5000人。以上就是今天节目的全部内容，获取更多资讯，欢迎您关注厦门广电官方微博、微信和看厦门手机客户端。再会。再会。